你已经没有机会了，因为我马上我们就要结婚了。在聊什么呢？这么开心？你怎么来了？知道季医生来了上海，我应该尽地主之谊的。季医生，好久不见。好久不见，傅先生。哎，季医生，不介意今天晚上我们一起去吃饭吧？怎么会？那我就不客气了，我来请。哎，去完衣服吧。嗯。 感谢傅先生。哎，石哥，你不是最爱吃这个吗？快，谢谢。来，吃块鹅肝，今天手术辛苦了。哦，对了，季医生，猪肉大部分是动物内脏，给我吧。 这鹅肝应该挺不错的，你再尝尝这个。好，那朱俊你也吃。嗯，知道了。季医生，你可能不太了解朱俊，他呢不吃动物内脏，不吃海鲜，不吃所有动物的脚，你说调不调食？嗯，是吗？我记得我们一起吃过啊。那次是因为配合你手术5个小时。 我实在太饿了，饥不择食吗？怎么感觉你在控诉我？那我哪敢啊！你知不知道有多少人羡慕我有你这样的好老师呢？师兄，以后就请多多关照。我呢，一向很公正的，以后就看你表现了。啊，主任，请。 这酒味道还不错吧？ 你好，你的餐。 OK。 今日的甜点帮我再打包一份。好的。这家味道挺不错的吧？嗯，好吃。下次我再带你来。好。我刚刚给奶奶打包了一份甜点，等我带给她。行啊你，怪不得奶奶经常跟我夸你呢。啊？哎。 我去一趟洗手间。你喜欢猪叫？是啊。 你没戏。朱九他和我说过，他不能和同行在一起，两个人都因为太忙了，没办法顾家。这你编的吧？你最好打消这个念头。我很在意命的这个朋友，所以我不会轻易打扰他，除非。 你伤我他的心，你已经没有机会了，因为马上我们就要结婚了。季医生呢，是朱舅最好的师兄。 到时候我们结婚那一天，一定会诚恳的邀请你过来，今生一定要赏个脸。老水，嗯，去厕所这么久，提个杯。你怎么都没吃啊？都留给你吃的吗？嗯。